桃园八德社区经传尾随事件，一名男子紧跟着一名年轻女子，正当女子准备进入社区时，男子突然戴起了手套，异常举动吓坏后方民众，也立即发出了咳嗽声，并且挥手示意女子加快脚步进入到社区，男子这才迅速离开。而监视器画面曝光之后，警方也已经介入调查，要厘清男子动机。一名男子突然加快脚步，紧跟在年轻女子后方。当女子准备进入社区时，陌生男子突然戴起手套，诡异举动让周遭民众惊觉不对劲，立即发出咳嗽声，挥手示意女子加快脚步进入社区。男子听见声响后，迅速离开现场，未酿成任何意外。对啊，看有没有人尾随，就反正就多注意四周这样。后面有社区的人在跟着啦。哦，所以没什么事。不是。事发在桃园八德区20号晚上10点多，一名少女出门买宵夜回家时，遭陌生男子一路尾随，让附近居民惊慌不已。有民众将监视器画面抛上网，引发网友热议。有人直呼戴手套又用冲的，发现有人就离开。如果要说不是准备犯案，我真的不信。还有人感谢目击民众挺身而出。目前已通知少女家长，警方也介入调查。当下这个邻居就大声呵斥一下，小女生听到这个声音惊醒哦，那赶快往回头看，就后面尾随的男子发现女生已经发现他的时候，他就赶快离开。有关网传不明男子尾随女子案，本所已联系po文者来了解相关情形，将持续调阅周遭的监视器来查证男子的身份。男子尾随动机还有待进一步调查厘清，警方也加强巡逻密度，遏制类似事件再发生。记者林柱强桃园采访报道。